3日，周深在上海江湾体育场录制了小破站的毕业歌会。周深昨晚压轴出场，10点半左右才开唱，声压太强了，在场外可以听得清清楚楚。据悉，周深演唱2首歌，《少管我》和一首新歌《去明天》，因为都有保密协议，大家就等正式播出吧。该晚会将于6月9日播出，在 B 站有直播。24日，人物的专访来了。周深与人物杂志的独家对话，在人物的专访中，长达36分钟的专访，周深袒露了自己的心路历程。他的柔软与锋利，如同他的音乐，既有温柔的抚慰，也有坚定的力量。我小时候自己很多时候的一些不安全感啊，或者怎么样的时候，是因为小时候自己一直在努力让自己想要成为一个和别人一样的人。对，会希望可以跟别人成为一个可能放学了有爸爸妈妈接的人，然后可以成为自己不用做饭给爸爸妈妈再送到门面上的人，或者跟别人成为一个就是放假了可以去享受暑假、享受寒假的一个人，或者是更早一点的自己，不是一个1年才可以见1次父母的人。我觉得很多时候突然有点触动，就觉得小时候其实一直在努力的想当一个一样的人。反而是当你成熟了一点点之后，有了比较稳定的自己的一个3观之后，有支撑力了。会开始觉得，其实不一样也挺好。不一样也挺好。我不觉得有最完美的快乐在，我觉得只要能让你笑出来，那都是完美的快乐，让别人快乐的才华。我认为自己最伟大的成就就是成为一个好像被大家需要的歌手。哎呦，未知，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可怕的事情。我觉得我目前的心境很开心，我的2专终于可以发出来了，应该是第一次录大鱼的那一次，当时好像是国外录制的，所以那些一切东西都是新鲜的，也是第一次进录音棚录一首自己的歌，然后又没有想到是以后意义这么重大的一首歌，所以那次不断所有的倒时差的难受啊、头晕啊、呕吐啊、睡不着啊又睡不醒啊，所有的难受结合成了我觉得最有意义、我最喜欢的一次旅行。最痛恨别人的什么特点啊？坏，没有太有后悔的事情。要说后悔的话，就还没有，真的是没有机会带老师来中国看一看。还好可能还没有发生啊！这是什么不吉利的话呀？呸！最伤痛的事情我都忘了。对，我觉得这是我还不错的一个能力，善良。对，善良，谦虚。周深10周年巡回演唱会上海站上周在美奔落下了帷幕。近日，张小年发布了一段视频，分享了周深上海演唱会的音响设备效果细节。9.29赫兹，一个室内演出为何用了一个体育场体量的音响设备？要挂10组线阵列音箱，全场使用160支音箱。一个室内演出为何用了一个体育场体量的音响设备？表达希望在场馆内每一个位置的观众都能体验到最佳的听感。有网友问是否第一个体育馆挂 delay 音响，张小年回答，之前有晚会这么挂过，演唱会比较少，成本和施工周期太长。看得出这次周深演出规格很高，非常重视声音呈现和观众体验，花费了更多的精力和钱，因为他想要给到大家最好的体验感。现场人声极其突出，细节非常多，一流的舞美，一流的音效，斥巨资做声场设置，十分奢侈的在体育馆用体育场级别的音响设备，只为了让所有买票的人都能完整完美听到自己的声音。3个小时的演出唱满了至少2小时40分钟，嘉宾都只是弹琴的，自己从头唱到尾。贴 KK 和 VCR 的时间上厕所都不够，衣服都是在台上换衣服的时候都在抓紧和台下的米子们互动，接唱好多歌曲都是连着唱，伴奏都连在一起。还有入场观众提醒也是周深自己录的，还特地用小朋友的声线和小朋友打招呼，真是每一位来的观众都照顾到了。
周深觉得大家都是真金白银来看他的，他生怕来听演唱会的观众亏了。这些都还只是我们能看到的冰山一角，周深做的还远远不止这些。顶级的歌手，顶级的舞台，周深为了在演唱会上和大家见面，真的好用心。一切的一切来源于周深的真诚。他知道这一张张票背后不仅是数字，他知道你从很远的地方专程来看他，你在乎的他同样也在乎，所以他竭尽全力给你最好的，让你不虚此行，不留遗憾。周深对所有人足够真诚，对音乐足够赤诚，不计时间和金钱成本，用心做专辑，用心做演唱会，这才是真正热爱音乐的歌手。叮咚，有人在看你的过去。叮咚，有人在看你的秘密。叮咚，有人在看你的过去。初中的时候，我很少零花钱的，我每年给他几毛钱，或者是顶天了1、2块那种。然后你肯定要吃饭，然后就刚好自己攒了2块钱，然后就突然是看见路边又有人说2块钱设计一个签名，你居然花了2块钱，巨款。那时候就意识到自己要红，对，是不是很奇怪？但我就是因为喜欢唱歌，我就觉得人家都有签名，但后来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周深配给自己去买一个签名，但就是那个时就觉得我想给自己设计一个签名，然后在路边，然后就攒了很久的钱，攒了2块钱去设计了一个，啪啪啪啪，一看，真的很像签名样子，你看完全看不出来是周深这2个字。出道的时候就还用的那个签名吗？是啊，真的啊，然后但后面就是我签完名之后，我在想，不是后面就有很多的歌手们出现了嘛，就喊口号，后面我真的戏很多，我脑海中还脑补了一下，万一哪天我有粉丝，他们喊我的名字很难喊出来，就别人都是那种啊，然后我就就喊不出来，戏好多，戏很多的一个初中生，这真的说明你一定会红，因为我小时候自己很多时候的一些不安全感啊，或者怎么样，放学了有爸爸妈妈接的人，然后可以成为自己不用做饭给爸爸妈妈再送到门面上的人，不是一个1年才可以见1次父母的人。